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教育部新兴科技促进学校中大立中，很荣幸能邀请龙华科技大学苏景辉教授分享电老鼠的故事。到底电老鼠是不是宅男们的专属活动呢？据说日本冠军睡觉的床铺底下就藏了一个赛道啊，实在很令人惊讶。同时，世界各国也跟台湾一样遇到了瓶颈。演讲的时间是在5月27日星期五晚上7点到9点。苏教授将从电老鼠的历史沿革、国际比赛的现况介绍、运动控制、迷宫演算法，带我们一起认识整合了原理、技术、制作以及数学的工程教育平台。欢迎对轮型机器人有兴趣的老师朋友，记得报名哦。5月27日晚上见。